对，比如说你一起过来，一起过来，车子放着，车子放着，要照顾他，不要激怒他。车子放着，脚搭肩。对呀，有搭肩，一起过来。大一点，大一点。不会，大一点。动作快，进来，快点，弄进来。看，快鬼，进来，不要玩了，不要急了啦。各位同学，你们昨天表现得非常棒，非常棒哈。那我们今天有3个同学呢，因为考试或者身体不舒服，没有继续骑。今天的行程呢，很简单，非常简单，就像你们每天在学校练习一样，往前骑就好了。有问题？没有。没问题。好，来，我们低下来喊驾，来，1、2、3，驾！有没有信心？有。有没有完成？有。再一次，1、2、3，驾！准备了。不要一直掐我。